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带大家一起探索悬疑剧《秘密森林》第2季第12集的内容。上集讲到，石木敢于推翻李昌俊做出的决定，无异于发出了挑战。李昌俊开始对这个年轻的检察官提高了警惕，绝不能成为调查组结束工作后的被告，有惊无险地度过一劫。可他们没想到，幕后黑手并不会因为解散令的撤销而驻守，而且凶手就隐藏在他们身边。今天继续给大家讲《秘密森林2》。徐东仔失踪案出现2个转折点，一个是目击者，一个是警察知识手表。目击者的出现让巡逻组长成为犯人，黄始木和韩汝珍对目击者的政策持怀疑态度。经证实，目击者在撒谎，案发当天根本不在现场，他是冲着1000万悬赏进来的。一次偶然的机会看到了徐东仔老婆的视频，他通过新闻发现警方测试怀疑对象，之所以指认巡逻组长，是因为那天只有他穿着警服。假目击者对团长来说是好事，对宇部长来说就不是什么好事了。宇部长约团长见面，两人的关系还真有点像黄始木韩汝珍。宇部长心里一直有些事拿不定主意。黄始木提前去见了妻子，他担心黄始木已经知道了为什么团长把自己提前带入。如果在你老公的背后说你老公在帮财阀擦屁股，他跟你提过韩乔的事，你应该知道，案发时我们就查出来了。但你老公你去丧命，帮财阀做的事也以失败告终。我们看在他是前辈的份上，所以才掩盖这件事。若被外人知晓，你老公名誉损失不说，检方也会遭人唾弃。团长要是听完这话，绝对会乖乖闭嘴。这番话透露了很多信息，前提节能的死应该只是意外，并非他杀。他生前在帮韩乔做事，类似于现在的吴律师去南扬州见的重要客户，估计也跟吴律师见团长一样，利用自己的人脉帮韩乔打听消息。为了办成这件事，滴酒不沾的他破例喝了一杯，然后突然发病身亡。客户不愿意暴露自己和他的关系，所以才把他转移到了国道上。警方的人把他当前辈，隐瞒这件事，还说得过去团长是警方的人，他也参与其中，说明那个客户很可能是警方高层。还有一种可能是因为她丈夫连在内有一份团长的资料，上面写着团长的丈夫和韩交集团有业务上的合作关系。总之，前提检长的死没什么疑点，主要是他此前在办的事牵扯甚广。与部长担心的是，前提检长妻子团长担心的另有其人。吴律师曾提过前提见证的事，他怕吴律师知道点什么，听说是高层派他帮情报局长辩护了。不得不说，吴律师这招用的妙啊，一个高层就把所有人都忽悠了。团长觉得有必要和吴律师坐下来谈谈，看看他到底知道些什么。除了吴律师外，也得阻止黄始木继续调查。黄始木和韩汝珍走得太近，一个人知道了肯定会告诉另一个人。团长提议把协商会提上日程，让两人无法分心调查前提检长的事。此时黄始木和韩汝珍正在吃饭，虽然黄始木只吃了点白菜，但还是要恭喜他终于吃上饭了。两人比较担心的是徐东仔。黄始木跟韩汝珍说着前提家长的事，徐东在失踪前调查过这件事，但他不确定失踪到底跟这件事有没有关系。还有这一天是去年发生的事，而且还是南扬州，一下就联想到了在之前找团长的把柄，调查前地见证的事是不是也是这个目的。韩汝珍思考一下，江地检长的资料是第25期或什么抢到了一个人，江地检长他也是第25期。后世木约他明天见面，挂断电话后与部长发来信息，第2次协商会的日期出来了。为了吓韩汝珍，韩汝珍还没收到消息，他给团长打电话问协商会的日期是不是下来了。团长立马想到了他和黄始木在一起，这两人果然是穿一条裤子的。团长告诉他，不仅要开协商会了，徐东仔的案子也到此为止了。大姐和本庭查收是因为凶手可能是警方，现在还不能下定论，转为一般失踪案就行，先全力应对接下来的协商会。可怜的徐东仔就这样被抛弃了，或什么还想争取一下。岳部长去，态度坚定，交给中央地检去办。然后黄始木并安排了一大堆工作，韩汝珍也是，两人根本没时间估计别的事，他们没时间连载，有连载虽然跟前进家长的事有关，但他好奇的是团长们前提见证的关系。这个秘书有点可以，他为第一个提到这件事的人消失而清醒。连载本打算让吴律师停止，是他怕打扫精神，结果秘书收到消息，团长主动约吴律师见面，连载改变计划，继续让吴律师打来消息，可以给他透露
露一点信息，但不能透露太多，让他知道该往哪方面打听就行，千万不能提别墅的事，因为继续东在的名字，这个别墅是重点。之前与不长也因这2个字大军是骚，这么看来，前提检长应该是在南扬州的别墅出事的。秘书局经过取钱这件事至关重要，该花的地方不能少。从秘书取钱这段来看，他为连载工作拖的不是钱，连载能让一个外人自由出入金库，可见他对秘书的信任有多高。秘书把钱塞给瑞士之前说过，前提检长向妻子透露过自己在帮韩乔做事，虽然提醒过吴律师不要向任何人透露，但为了不重蹈覆辙，你说又提醒了一遍，这秘书也是厉害。从吴律师的举动中就能看出，他已经向妻子透露了。吴律师不承认，他说江地检长和那个前提检长是同期。他咆哮刺激地打听了一下连在知道后江地检长和黄始木什么关系，所以说他毕业后没跟前提检长联系过，可万一察觉到什么不对的地方，再跟黄始木说一声，不就彻底完蛋了吗？连再想想让吴律师担忧团长的邀约，然后再让他约一下教你见长。那边黄始木用1天的时间完成工作，但与部长对他的给个方案很不满意，打回去重写。这次不管黄始木挨骂了，金部长也没能幸免。其实金部长这个人还不错，他还安慰黄始木，让他别往心里去。黄始木抽空问了项目基础的信息，之前犯过什么事，都是哪个地点负责的。他怀疑目击者是检方弄出来的。晚上韩汝珍也完成了自己的工作，团长虽然没与部长那么暴躁，但结果没太大区别。再补充点资料，弄得详细一点。不久后，第2次协商会开始，两方这次都平静很多，没有太大的争吵，只不过一直在互挖黑料，没讨论出什么结果。黄始木突然又犯病了，其他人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韩汝珍知道。可现在这种局面，他去也是，去也不是，怎么办？还是去吧，万一黄始木有个3长2短，后悔都来不及。今天就先到这里吧。第2次协商会就这样草草结束。黄始木头疼是因为感情，他担心徐东仔都失踪这么久了，没人管不说，还给他找一堆事不让他管，再这样下去，他就先领导了。与此同时，团长通知与部长，吴律师答应见面了，与部长要跟他一起去。吴律师是甲方出身，他就当去打个招呼，他不是怕吴律师知道真相，团长出卖他，而是怕团长要自己扛。黄始木缓过劲后，我们打算休息，好不容易有时间了，得去看看徐东仔的案子有什么进展。韩汝珍也是这个意思，两人刚才在协商会上吵得不可开交，现在又无话不谈。其实两人对争权这件事的看法都一样，无论权力在警方手上还是检方手上，重要的是不滥用职权，只不过在协商会上两人所属势力不同，不能像现在这样说心里话。晚上团长来到约定地点，与部长也在。吴律师租在房间里，眉头紧皱。见面地点是韩乔旗下的酒店，而且阵仗有点大，又是搜身又是关机的，两人已经猜到吴律师是韩乔的人了。进去一看，等待他们的不是吴律师，是韩乔的老大连在，而吴律师在等的人是江你。先找无论是一副很为难的样子，他这是要坑将的严长，还是要摊牌呢？他交给家里严长一份财务报表，是韩乔工程的，也就是李承宰所在的公司，这是要借江地县长的手除掉李承宰吗？另一边，连在这两位客人入座，脑海里又想起了徐东在的话，前提监长的案子是团长帮忙掩开的。打招呼的时候，严在叫成局长与部长帮忙纠正了一下。严在说之前听前的严长提过与部长，但团长这个人倒是没听过。吕部长和前提县长关系密切，他之前在地方工作是前提县长提拔他才有今天的。在他的回忆里，前提检长给他发了一个南扬州的地址，难道出事那天在别墅招待的人是他那团长吗？团长是怎么跟这件事扯上关系的呢？前提检长又为什么会死呢？秘书在隔壁监听，他们的对话都被录下来了。吕部长也问了连在一个问题，韩乔究竟对钱一长做了什么意思？是在互相试探对方，还是真的不知情？秘密森林2第12集的故事到底就结束了。前提家长的事终于有点眉目了，在别墅招待柜，好招待是用什么招待？大家应该都懂。按现在给出的线索，被招待的人是与部长，问题是只折腾了他一个人还是很多人？团长跟这件事扯上关系，不可能是因为和与部长的私交，他帮与部长掩盖这件事，为什么会升职呢？应该还有警方高层或者是国会议员。前地检整的事应该是最复杂的，一个团长、吕部长、韩乔都牵着其中。与部长和团长知道李岩在参与了，但李岩在却不知道团长参与了，还一直打听团长和前力见证的关系。所以团长为什么会参与进来，是解开问题的关键。徐东仔目前仍下落不明，怕是到结局才会出来了。从秘书的只言片语和他对李岩在的感情来看，很有可能是徐东仔查到了前列简短的事，秘书为了保护人员，在自作主张绑架了
徐东仔。连在或多或少已经猜到，但又不能点破，只能默许秘书的行为。虽然编剧说过不会像迪姐一样梦幻，但还是希望不要走太现实的路线。既然是电视剧，还是戏剧化一点比较好。如果按第1季的走向，所有事都到最后一刻才会揭晓，不到最后一刻根本看不懂。李昌俊的自行没能让被腐蚀的社会有所好转，但他或多或少唤醒了一些人。到底是谁被他唤醒，扛起了净化社会的重担？后来就说到这吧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、点赞、关注是对我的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